头等下咱国内来关心，伫几个月前，新北市的邦桥才发生冷气落落来去焊死一个查某大学生的事件。昨昏伫台北的南港，佫出现楼仔厝窗仔型的冷气对3楼落落来，落伫人行道，加在下骹无人。警方即马初步是认定讲，是因为冷气的架仔生铆，长期冷气才会落落来。即马监管处会依法罚所有权人上悬30万。大人陪囡仔坐伫年机卡，一台冷气雄雄位顶悬落落来，落伫外口的人行道边的奥托摆嘛受到牵连，民众紧回头看，也是感觉真惊吓。冷气落伫涂骹，是摔甲规个喙糊糊，零件四线也甲规倒位。这是伫台北市南港，找到下晡4点外，一台冷气雄雄落落来。我们有时候有订单，然后有人去看，如果就是可能外面当时有人在走动的话，危险。这台冷气位公寓的3楼，落落来先去降到2楼的杂货坪，结果落伫1楼的涂骹。当起代志发生的地点，这个固定冷气的架仔明显已经生铆，警方研判生铆了后的架仔已经焊烧，加上连日落雨，才会发生这个事故。如果有掉落的情势，那我们会依违反建筑法77条规定去裁罚，会从6万到30万。除了会依法裁罚，台北市监管处嘛提醒住户都要定期做检查，因为建筑物的所有人、甲使用的人应该要依护建筑物设备的安全。若是造成意外，可能也佫会涉及刑事甲民事的责任。不过，回头看3个月前，有工人伫新北市邦桥，若像是伫安冷气的时阵无注意。规台冷气位真悬的楼层落落来，去得到一个查某大学生。即马佫发生有冷气落落来，水电业者就讲，架的选择是真重要。尽量都用比较耐久性的材质，那尽量能够用不锈钢是最好。那像有雨棚啦，或者是在什么雨披下面，冷气机就会比较耐久。材质都已经白铁啊，加上用雨棚炸好，较袂遐紧就生铆。业者嘛建议，伫冷气外口安铁架啊，会当加一层保护。只要看到固定冷气的架生铆，都要特别注意，提醒要赶紧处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